叫我干嘛？有什么好事啊？那钥匙给我干嘛？要开车出去吗？修车。不是才修完车吗？才修完车的，现在的车子的声音这么大，越来越大了。你今天早晨开的车吗？别问多了，这是问题出来了。我是今天我们呢要去4S店找他们，是上次修的问题没修好，还是出了新问题出来，花钱越来越多。上次有这么多钱，这一次不知道多少钱。前天是早晨吗？找那个票啊，上次有那个发票的，如果是那个老问题的话，他们的要负责，知不知道？哦。如果是新问题的话，不知道花多少钱这一次。如果是新问题，赶紧走了啦！找都没有那个票。找到了，弟弟。生这么大的气干什么？修没有几天，1个月都还没到，又出了新问题了，还是老问题了，还分不明白。走了，走吧。走啊！走。哎，感觉这一段时间不顺了。今天不是修车，也是这个问题啊。这一次的话，绝对要找4S店麻烦的。声音这么大啊！没修之前这样子都没怎么有声音，修好的话这么多钱，声音这越来越大了。是啊，像拖拉机一样。刚开始以为没什么问题，也问了他们过来那个4S店的那个服务车，他说就是那个涡轮增压，但是你哥哥说又不是，要我们过去找4S店，先去看嘛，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反正才换了油泵没多久，花了这么多钱。是啊。昨天都帮崔哥去修车，今天车子自己又要去修，好烦的，一天到晚就是修车，往这里往那里，没办法，都是花钱。车子坏了可能要修，不修就是不安全的。生意又不好做。最不情愿的就是来这里了，每次都是过来花钱，那声音越来越大了。坐在里面不感觉出来，然后走到车头呀，声音太大了。具体检查一下看是什么原因。如果说是油泵原因，他没操作好的话，我绝对要跟他们理论一下，花这么多钱。我们到里面走吗？那你刚刚跟他在吵什么？我说我的以前没来修的时候没有声音，现在修回去了有声音。他说，他说要看要先检查，还要收我们那个2美金的那个检查费。只有2美金吗？我说检查费2美金我可以给，可是你要给我。什么时候检查费只要2美金吗？就是20嘛。他都收2美金。又来到这个地方了，烦得很。他们不想负责他们吃。肯定都是这样的。也不知道我们的车子有没有在检查，我老婆都等得不耐烦了，都睡着了。先等等吧，反正既然都已经来了，如果说待会要是其他问题就好说啊，要是还是上次花了这么多钱修的那个地方故障的话，我绝对会找他们领导来理论一下，害得我们经常往这个地方来跑，一天到晚都耽误事情，然后主要是影响我们心情，老是坏，烦得很。老婆天天都不高兴，全
还真的不想说什么话。刚刚那工作人员叫我老婆过去了，我老婆说叫我在这里等，没必要去这么多人，待会等我老婆回来看到底是怎么回事吧。然后看见我老婆从这里进去，我进去看看。这个地方是交费的地方呢，怎么这么快就开始交费了？哎，怎么了？车子没弄吗？没配件。没配件你就交钱了？对的。那怎么搞啊？是发电机坏了，不是别的问题。订货要多久啊？那现在怎么搞？车子没问题吧？还是可以开？就只是想，这是引起的。什么原因引起的？我感觉以前都没声音的。走吧。哎，等了你1个多小时，这么个结果。不是油泵那点问题，是不是他们拆坏了？我感觉。车子在哪里啊？先上车吧。要多少钱啊？你知不知道啊？400多美金。老毕是916万，美金是484。投影什么用啊？刚刚你那里交了多少钱呢？20万老毕，不是说2美金的检查费吗？这里跟医院差不多，来了反正就是要脱层皮，现在也走不了，车子也挡住了。不要想太多了，老婆。400美金的900多万老毕也不想多，怎么行啊？高兴一点了。能想得少吗？你觉得？早晨看你听到车子有问题了，你就不高兴。事已至此，没办法了，先回去吧。